知不得着陆。赛道起路了。200啊！被炒了，500。你啊，没有啊。啊，你今年我做有啦。他好青龙，你上海给我传啊！专注力较集中诶。好不好？好，哎，10条诶。好啦，哦，10个都有啦，用心做过啦，系啦。快，条好，快。哎呀，我帮你来呼呼啊！啊，注油，注油，条好嘛？有人有声音，救生力，快！对，打，这样。
保地。我到。别歪哦，别歪哦，进来。加起来go，要走。加油！球棒紧张，球棒紧张。来。加油！我头都正啊！加油！好。球棒紧张啊！球先迈出来，放紧张。轻轻可头。加油！出油！落水油！动作做好出来，咱后一场咱就甲赢开，好不好？好。前来。水啊！这个水道上方还在是我们在宣传的视频台内水道林园51开始第一排在这个里面，如果比较大家的话，这个水道我们的实力也是非常坚强的，我们基本上是比赛开始就已经开始。来，你把加开来。最高级嘞！快点！超轻，跑太阳诶！我就该预备上。
1、2、3，谢谢体育会哦啦！1、2、3，谢谢体育会。好啦，水啊！好，快点鼓励啊！大家鼓励，掌声！水哦！谢谢大会啊！好啦，来，高进来！好，咱连续听2礼拜啊！要滚！好，对啊！加油！来，精神高！咱这2组哦，讲实在，做了真水，速度拢有吹喘。咱带来哦，你给带啊呀！有2边啊！谢谢大会场地，他的出发，他来谢谢。1、2、3，谢谢终点裁判来！1、2、3，谢谢终点裁判。来，停！预备，上！来，预备，上！来。内水道清水人路跑协会成绩1分46秒70，1分46秒70，两回合总成绩3分32秒77，3分32秒77。外水道林园体育会成绩1分46秒68，1分46秒68，总成绩3分30秒87，3分30秒87。恭喜我们的林园体育会晋级4强。我们青年路跑协会可惜些微的分数在这场比赛落败。不过第一期新水源路跑协会成绩也非常优异，在本届到底是第5名或者是第6名来坐收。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场次，落败的队伍来表成绩。所以这里都胜输啊！好，这里啊，停哦，注意啊！你给头！到上板行的数人的金水水跑好，谢谢大会啊！谢谢大绑位，谢谢大会啊，绑位，谢谢大会啊！预备行哦，预备，谢谢大会。好，来比啊，什么？好注意啊！等下高呢，叫去马跑起来。这个看一下镜头。第几号啊？
现在手上掌拿的是恭喜孙金吉进入4强，我们的1号恭喜恭喜，持续的力争上游哈，先第一场名字就往上提升，我们手上进行后续队伍及金康熙，我们的候选人。 加油！这边，来！老板，这边啊！谢谢。啊，不好看。谢谢大会场地，谢谢裁判。谢谢你们的参加。好，现在宁阳出发的是第150。咱就是讲，伊拼，伊混到第一个人来种，伊拼的重量，在老板前面，真正迄个大家真正真正，真正真正，感谢大家，这个未来是辛苦的付出。来，阿来鼓励姐。开今年2月，恭喜有待准备好啦。所以讲明年，咱爱伊啊，第三年是做准备，第三就是爱做准备。即个咱下当为伊个足球员，伊个人的伊个了吼，人的实力，人的伊个了，安怎用伊取出人的优点，作为卖咱家己变成爱应该一个所在。这就是咱的伊个最重要，所以任何物件，2月总是老好做准备的伊个，已经做准备好的人，我是讲，来年好上爱加上更较好，咱较有法度拼伊个摕到伊个即个冠军，爱讲伊个冠军你就要替咱争取更较好的成绩。搁进一步，搁较好，这就是大家但是嘛是讲感谢，真正迄个这个未来，真正迄个真正嗰种感谢大家啊，谢谢啦。我们辛苦啊！比赛到这边为止，咱这2场啊，是讲的，咱足多拢有吹出来。明年若要去啊，咱过来成军，提早来训练，成绩咱好，成绩好无？好。大家这真好诶，大家拢辛苦啊，大家拢尽力啊。
欢迎大家后生，从今仔开始就是要运一个了。你家己排较长的时间，莫排一好的要调整你的体力，提早训练。等你一个来时，你的肌力就是咱各阵啊，嘛会减少你的运动伤害。搁一点，咱今年因为无去达大家要求啊，明年大家有兴趣的要来，先去克服你家己的体重的问题，体重训练家己的肌力，再来体力，再来咱规只阵啊靠我落来成军。今年有机会，今年咱有介侪新人，这是咱的第一道的经验。第一道啊，搁安尼，等下太准队若无去，伊等下成绩若从成绩甲来无赢。所以咱是第五，咱是第五。第一道成军第五，无要紧，咱一步一步爬去，明年咱要继续赚起来好不好？好，来看一下。还要转来哦，想画出来啊！我跟你讲啦，前三个是头前排，伊排较水啦。